就是我们这个界面按这个红色的电源键，它就会切换，啊，就会不停的切换。当切换到这个一，这个就是一个报错的界面嘛，啊，正常情况切换到这个一零这个界面的话，这个红色感叹号就是表示这个报错的界面是正常的，啊，如果说它出现故障的话，会出现11到17的一个故障，啊，一零是正常的，就没有什么问题的。直接按下这个红色键切换到其他界面就没问题啊，就可以了。这个10是正常值。